就是老人看所有的同学，就是说你要做你爱做的事情啊，你要追求。你看我当那帮那个综艺节目那些选秀节目的评委，每次都安排必须得说一句，你的梦想是什么？就是后梦想说你就应该去啊做你最爱做的事儿。那有个学生站起来说，老师我就爱睡觉，我什么也不想做。那你是不是鼓励我就睡觉呢？所以哎，我现在发现这事儿挺有意思，就很多人就是说我现在的问题是我不想工作，我想待着，可是我活不下去，我必须得工作，可是工作我不满意，不满意我想辞职，可是辞了职我怕更挣不着钱，活都活不下去，所以说老师你说这事儿我怎么办？现在工作成本太大了，比如说你年轻人一个月拿的工资租房，他可能他的工资只能租在一个远点的地方，然后坐地铁上班，早上那个乌泱乌泱的人挤的那像鲨鱼罐一样的那个，他的那个每天这个上下上班两个小时的路程的话，这个实在是不幸福，太不幸福了这样子。你说日本人的这个上班，他住在那个东京的边上，他交通很方便，也不是有一个人拍照吗？专门拍日本早上还在睡觉的那些上班族。脸都贴在玻璃上面那种，他实际上也是碰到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年轻的人就是这种上班尤其在这种大城市里面工作，他的实际上是生活指数真是不高，所以这个现实的话我就想真不想上班了，就是这种情绪。可是还得上，还是上啊，这不养活自己啊。陈老师你说哈，你们年轻的时候啊，爱好不但有，而且就感觉极其强烈。哎，我记得丹青老师就是说，他就说，他说他喜欢画画，平常见一个人呢，见一个人，你记得你原来跟我说，他这手揣在兜里，他都勾这个人的轮廓。他就现在还这样。我天哪，跟特务似的。不是，这就生理习惯变成了，呀，是这样。就是你刚才那句话说，你去做你爱做的事情，下面一定要跟一句话，就是同时你要付这个代价。那工作也是一样。就是你不愿工作 ，OK， 好，哎，你只要付得起这个代价，你就别工作。其实很简单，但是你说的情况是真的，很真实的一个问题，很真实一个问题。它里面什么呢？好处说就是现在选择多了，我们这一代人小时候，不要说工作，我们每个人都想有个单位，很简单，有个单位。我画过骨灰盒，然后我做过文化馆的见习美工。为什么画骨灰盒呢？就是可以不下地了，这个村办企业就是有一个骨灰盒厂，就农民办的骨灰盒厂。所以我们今天要你过来，因为我第二次插队嘛，就是又要分他们的口粮。发现这家伙会画画，就我马上就答应了。我画过600多个骨灰盒，还很高兴。不要去种地了。21、22岁的时候，这样你在村里就不用下地了，给你调到大队去，就有一份工了。所以我们当时还不敢想象有一个工作。就有短期可以不下地，就是最高理想，所以我们当时要求很低，所有人要求都很低。今天选择多了，出国啊什么，光是工作就有无数种选择，所以人会比，比到后来发现又比不过，最后我操，我不想上班了，我不想工作了，所以这是很沮丧的一句话，不没出息的一句话。索拉老师呢？我呢是我觉得小孩吧，他有一段松是挺重要的。比如说，我想我的70年代，那正好是我父母都给关起来了，就小孩们在一起玩了，就是然后呢没有又不上学，那文革嘛，那段时间呢，对我来说其实挺有好处的，就是真的是没有工作，然后又没有学校可上，你就散着吧。所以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先有一个漫游的状态，然后你再慢慢的想啊，你是不是要看这个书，看这个画，你是怎么回事？你有一个挺长的时间去想，然后这样的话，然后慢慢你后来我当然也工作了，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说那么一点点的那个散漫的时间，对一个孩子挺重要的。所以后来我就因为这个呢，我就总是我不反对小孩上大学的时候呢，他如果休学一年。就是在他快毕业的时候，或者在他有一年休学，然后再让他冲刺去毕业，就是这个可能对小孩是好的，因为他有那一年，他可以就完全放松，没有压力。比如说快毕业前一年，啊，就是
休学一年，就是让他去到处跑。后来我发觉有些孩子，我就帮他们，就是说我鼓励他们休学。还有一些孩子，他们自己家长休学，也告诉我，我觉得这方法特别好，小孩就出去玩去了。就是然后呢他们到处去玩，其实给了他们一个兴趣，他们看到这世界什么样，这样的话他矫正他自己的位置。因为其实小孩是不知道他要干嘛的，所以只有当然比较有才能的小孩，像丹青这样的小人哈，年轻人知道画画但是大部分小孩他是其实不知道他要干什么，直到都大学快毕业了他还补点，他那个学的那可能是家长逼的是学这个，但是其实包括学音乐的小孩也不见得学完音乐以后他真的想干音乐，就有时候是家长逼着从小弹琴，然后他就学音乐了。所以到底他怎么回事，他还要找那个位置，他自己和这个社会的关系。所以我觉得松动对孩子是特别好的，就是所以他对最后他找了一个关系的时候他再去工作，或者他再感觉，但是当然就有一个现实的东西，就是说你突然一下你得养活你自己，这个怎么办，谁都得经历这个。你讲的这个是属于家境可以有保障的那个家庭。 对， 对，那当然、就是、如果是普通的那种家里供不起的，对，你叫他晃一年他怎么办。哎，我就跟你说这个啊，你往深里说啊，人有没有一种精神状态或者说人生状态的问题。嗯，你知道这个前几年吧，2012还是2013年，我觉得有一个湖北十堰的这么一个年轻人，大学毕业生，然后在学校呢当了几年老师，大概是觉得这个工作不是自己特别愉快的，他们家在农村，就回村了。回村了你知道吗，他就是什么都不想做，从来不下地劳动，也不挣钱，到最后发展到吃怎么办呢，就是偷邻居家的这个菜叶子吃，就吃，然后就是村里人都知道，整天这个头发就披到这儿，然后他老师说好久没见他，在窗户叫一声，就给他根烟，就伸出个鸡爪子，这个手拿着抽烟，最后多少天没见着，饿死了。就是一个人，我觉得这算是一奇葩吗，你能理解吗，就是他就是什么也不想做，甚至懒得去谋生，甚至于可以，他是个有理智的人呢，当过老师啊，他怎么就最后活活就把自己饿死了。最后我觉得他可能有忧郁症了，就心情特别不好，特别不高兴。这个你比如你刚才你讲日本，你知道现在有个字儿就叫宅吗，就是日本有一个电视剧啊，就表现这个情况，叫日本100多万，就叫什么宅男宅一族，就是他一直就在屋里待着。前一阵不是爆出来一个，就全球好像都瞩目的一个，27年这个人，这个一个没有出过门，没有出过门，甚至没有电脑。后来他是在全球网友的建议下说你可以有一电脑，他才有了一个电脑，就不出门。就日本有个电视连续剧就表现这个情况啊，虽然是电视剧啊，但实际是真的，就说这个就有真实原型的。你想多少年父母就没见过这孩子，就是把饭拿进去跟坐牢似的，他父母都不跟父母见面的。你可以看看这个，肯定他不是个老大，你看看这个是老二老三。给他呢誰だ。
极端，但是宅这件事我能理解，但是当然他做特极端，他是有些肯定是受了伤害。返祖现象，人类一开始就是穴居动物，我们穴居动物的这历史大概长过人类文明时期，就在洞里面，然后当时没有工作这一说，活下去就行了。工作是文明以后的事情，对，但人类总有一些本能，很远很远的本能，在有些人那儿就冒出来，他真的可以不出去，但是蓄居的时候好像也出去晒太阳，我也想到这个，不晒太阳，他出去晒太阳，对对，怎么连太阳都不晒？没有工作，没有社会，啊、没有今天的一切，但是至少会去晒太阳。但他本来就蓄居，因为蓄居还有一部分是避免伤害，外面动物要吃掉你或者怎么样。所以人类是很聪明的动物，就穴居。现在老鼠啊什么还有很多，还是穴居动物。所以我相信人身上一直残留的一些完全没有洗干净的一些很远的积习，老鼠会出来的。对，你比如说，我记得我有一次跟文道聊天哈，他就讲，当然这两个概念没什么关系，就是你那天讲这个川普啊当选呢、啊，是因为选民当中他有一个沉默的多数，就很多人。他也许你调查他，他也不会说话，但是他投票的时候就表示出没人调查他，对，根本没人在乎他，这个群体非常大。可是呢，就还有一种情况，你比如说，班里爱发言的，爱提问题的，似乎是有爱好、有冲动的，这些会比较引起注意。对，你比如说有一次文道就跟我讲，他经常去大学讲座，那就做他讲完了，非常希望同学提问题，也有，可是他会发现很多经常很多就是茫然。对，啊，这样啊，张着嘴。那么，就是我其实挺理解，就是我们家过去周围都有这样的孩子，就是世界上有没有没爱好的人？有，肯定就是这样晃来晃去，这所谓你叫迷茫，可是对他来说只是个活着吧，没有特别的野心，也不想特别干什么。有很多，这差不多是一个哲学的问题，就是。人的价值被我们说出来的，我们赋予人各种价值，不得了的样子。其实最简单，很多人没有要生出来啊。你又没有问过他，你要不要做人？对，他就生出来了。你没征求他同意。生出来以后，他发现所有这一切我不要，哎呀。所以整个表现，可是我已经活着了。对，我还得活下去，违反个人意愿的样子，是吧？我离死还有很久，哎呀，那叫我怎么工作？我不要啊、就这样。所以你就我不知道你说那些人是不是这样，是我就在揣测。当然你看你讲这哲学这也深了，就是说那你要通常就咱说这种孩子太没出息到底了吧。可是你知道这个古希腊哲学里有一派叫犬儒，这个犬儒啊，我忘了那个叫迪摩什么尼啊，就那个哥们儿，他就说我呀，就是不要任何物质的享受，我就像狗一样在街上待着，我什么都不干，然后呢，常年不是就在一个木桶里待着。后来据说是亚历山大大帝来了，就说我是亚历山大大帝，你说你有什么需要？他说这闪开，你挡了我的阳光，这晒太阳。他就是老头晒太阳，至少还晒太阳，带了阳光。哎，你说这种牛逼呀，这很早就把这个问题扔出来了，对啊，这是你说的很对，这实际是一个人能不能这样活着。其实我想很小的小孩大很多孩子是有这种感觉的，是什么都不想的。我小时候就是觉得好像我钻在桌子底下就可以一辈子钻在那儿，我有这种感觉，是血居本能。对，大多数人来说不要说工作，长大都是一痛苦的事情，不得不接受的事情，对很多很多人来说他没办法。那么你看为什么我自己感觉哈，就是我是60后嘛，我小的时候啊，我觉得好像盼着长大，就是希望早点长大，像大人一样可以抽烟，可以干很多事情。你今天问很多这个年轻人啊，他不想长大。对，那我说是因为你现在过的日子好吗？是很幸福吗？害怕，就是他不想长大。有责任感，长大以后可能是。那咱们小时候怎么没想过？我想说，我觉得可能，每个人的个例都不一样，每个人，而且你被逼着，因为比如说我们这代就是说那责任感是被逼着就，你想想文革，你就得逼着你有一种选择，然后呢，文革完了以后，你再上大学什么的，就各种各样的，80年代什么之类的，中国就各种各样的。再加上家长生存压力和选择，家长降到最低的时候，人有求生和求好，求向上的动力。
生活大致都好的，挨饿是这个什么都不能保暖都不是问题的时候，人很多这个问题就会出来。我对，我觉得可能在西方，不要活，不要像大家那样活，我觉得在西方好像这样的情况挺多的，小孩早就有了，对，不想干什么，早就有这个情况，是吗？很多小孩是大学特别好的，比如说剑桥毕业以后不想做什么。哎呦，你说这个，那你要说作为他这个父母啊，会不会觉得就忧心如焚呢？当然，当然。哎，我好奇，就你这个问题是调查出来的吗？对啊，这是很普遍的一个现象。就不想工作怎么办啊？这当然，他还到不了这个什么迪摩西尼，还到不了这种程度啊。我觉得很多时候啊，是似乎是感觉到咱们老说你要立一下大志啊，你要有个目标啊，那没目标行不行？我觉得我不知道我有什么目标。那么好，我知道我得活着吧，我活着我就得干这个工作吧。干这个工作呢，我也不喜欢。那我只不过是为了拿这个工资，对吧？那你说他是这么一种状态。而且这个里面还有一种，我那天看见一个分析，就是说，他拿中国社会跟西方社会比，但我觉得比的太简单了。他比如说，他说这个西方这个社会呢，是一个比如说是个平面的这种民主社会，就平面的社会呢，平面社会呢，就每个人追求就是超过自己。就是自我激发自我潜能，所以你看西方甚至那个冒险家，就是这事都死了，但是我要突破极限追求自己。他说这个东方呢，你是个等级社会，等级社会呢，你希望的就是上等级，或者说某种意义上讲就是比别人强，人上人嘛，人上人，哎，就是做人上人，就是说我的目的是比别人强。但是当你目的比别人要是这个目的的时候哈，就累累了，太累了，累了。再一个，可能有招的，能靠爹的，那就走捷径，对吧？因为我这比你强就行了，对吧？现在基本上，我觉得就是年轻人的这个就业啊和工作的这种，跟过去不太一样。过去的话还是蛮公平的，比如说有一些农村的小地方的孩子，哎，他后来进到这个国家的机关什么，现在我觉得这机会也很少。基本上就拼爹的社会啊，同样的选择，他都差不多。那有一个有关系的话，这个就递出来了。徐磊说的很体谅，就是他刚你刚才工作成本的问题，种种，还有工作回报。你想现在年轻人大学毕业多高的学历，他立刻明白，就是再过50年我都买不了一个公寓，也以我这样的工薪下去，啊。但你说的那个是非常彻底了，我什么都不要，什么都不喜欢，啊，我什么都不想做。这是很那更极端的一个人群，哎，我不知道有多少。但是呢，我看呢，其实更多数的人还是，他为什么焦虑呢？嗯，焦虑就是因为他自己也觉得这不是个事儿，嗯，或者说我将来怎么办？或者说我老了怎么办？我这么活着，那么这个其实还是没钱嘛，对。调查最多的就是你最大的焦虑是什么？缺钱。那这事儿你说该怎么解呢？对，这但你很难说这是社会问题还是比方心理问题，哎，因为他没希望。你那个时候有希望吗？我那个时候一个是绝望，因为不知道文革什么时候结束，然后我什么时候能离开这个村子，一方面是绝望，但另一方面又觉得好像我们那会儿很鼓励个人奋斗啊，你只要努力总有一天会出头。我在农村待了一年以后，我觉得我就在这儿挺好的。真的，我是属于这种。我待了一年以后，我就记得有一天走到田埂上走，然后看那些蓝天哈，看那些庄稼，我已经会种了嘛。我就想，我就可以一辈子在这待。我们我挺高兴。我们有一度接受这个命运，哎，就我真的会在这个村子待下去，哎，在这儿结婚，在这个生孩子，甚至有乐，做农民啊。现在已经有人现在重新回到农村去了。在城市的竞争当中，原来做广告公司的。啊，做的还职位蛮高的，他觉得这个就忧郁症啊，其实工作压力特别大，有指标要完成，这样的人，哎，他身体也不好，然后脾气也不好，然后他到农村去租一块农民的地种地，然后每个星期都往城里面，这些有微信嘛，就送菜，环保的这些菜，他就身体也好，人也开心，他做了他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对，我觉得这样挺好，就没有功利的
这个负担，这是最好的。他也能有营收嘛？他也有营收。你比如说，我上次就觉得，这个老一辈儿肯定就喜欢对年轻人说这种话，就是我在香港老打的，我了解社会情况主要靠的士司机嘛。我发现香港这个老的士司机就我骂，就说现在的这个年轻人，就在香港比如上街闹事儿的年轻人，他说的倒不是什么政治。他说呀，他说现在这帮孩子，他说我们香港那个时候，他说我们。他说我是每天等着那个面包店呢，当天卖剩下不要的面包，我是吃那个，他说我都很快乐，然后我们就拼命的干，就个人奋斗，对吧，我都没有读过书，他说现在这个我这个孩子啊，一点苦都吃不了，你大学毕业说你上街，说你反政府，你反什么，你连个工作你都不肯做，对吧，然后你说那是社会的原因，那是政府的原因，所以我要上街，所以你看，这就是一个香港一个老的士司机，他会这么看，就说今天的年轻人，就一点苦都不能吃啊，就稍微碰点挫折就不干了，就太娇气了，然后呢，就把这个怨气或者是不满意，很容易被煽动起来，就是导向这种政治啊，或者是什么。还有一个问题，这是非常的要审慎去说的，就是和平年代太久了。除了局部战争，它中国世界历史从来没有这么久的和平年代和繁荣的年代，二战以后到现在已经快70年了，已经呀，只要是和平年代，这个问题就会出现。不，但是我觉得和平是好事儿，是但是人类就是瞎折腾，好事就是就一旦好了，他这个毛病就上来了。这是我有什么意思？但是我就想在，我在想西方的，就是欧洲很多高级的哲学理论哈，其实就是在这样因为大家厌倦的一种状态中，可能很多有些想法就出来了，那些想法就和前面人就不一样。比如说浪漫主义之后的很多想法，其实就是欧洲人厌倦了，才出现了各种存在主义啊，各种主义是和前面的所谓特别激进的那些东西是不一样的。我想可能战争很有关系，是，但是我就在想着这个。长期的和平和长期的厌倦，也不见得。当然就有很多细节，就是很多得有社会工作者和老师们去关心孩子的这种厌倦，但还有心理学的教育，但是在这个之后，如果一旦孩子觉醒了，他可能会出现一些想法是我们想不到的，就是在这些厌倦过的一代里，因为你厌倦这个我们这一代的厌倦不算真的厌倦，太激进了，就是太做的是很多事情，真的在厌倦的一代中，如果真的产生想法，他的想法肯定是跟我们不一样，而且可能会很有意思。如果他真的醒过来以后，你比如说从厌倦里醒，就说你要说这个欧洲的这个，我又想起一个人，就说这事儿该怎么看，就说杜尚，对吗？就是这那杜尚就很有名的。就是说这个人呢，可能原本他可以做很多作品，对吧，但是似乎呢，他这个人一辈子主要是在下国际象棋，没下国际象棋，这有人把他当成是简直是有点中国的禅宗啊，就是这个他就是什么都不干呢，我不是必须要干什么，甚至我这个一个作品可能我今天高兴了我就弄一下，两年之后想起来再弄一下，那么你说他是怎么活下来的呢？是有人养他还是他只要很少的钱就可以活，他说我重视呼吸胜于生活，而且活的就很好。然后他那个采访最后问他，你一生怎么讲你自己？他说我非常满意，没有任何要抱怨。他没有发过财，没有房产，没有子女，那是另一种，这跟你说的那个群体不一样，就有一些就很潇洒了。就有点钱干我自己喜欢的事情，成不成无所谓，对呀，很超脱所谓呀，那有啊，有一代知识精英，民间也有很多这样的人，养点鱼喝点茶，就是与世无争，但这是另一个群体，你跟你说的那个，可是我说的对啊，我说的这个群体，你说他这种焦虑有办法解决吗？不，你很难分清这些，第一人数有多少，第二这里面哪些人是真的什么都不想做，就像刚才电影里那个一样，他只要把岁月熬过去，我就在这个洞里待着，这是一种人。还有一种人，他可能这个讯息不是很准确的，就他背后其实他想要更好的生活，但是他根本做不到，眼前就是要不要工作，所以他说我不要，但其实他没想好这个事儿。对，就是情绪嘛，就情绪，这种情绪，他们第二天他照样去上班去了。
年轻人吧。你就是想，你就是想，哎，你说很少的钱就能过，哎，你觉得这是贵国的情况吗？其实你看啊，在那个有一些在北京啊，其实你做的最低水准的生活，其实花的钱并不多，买菜啊什么这些能活下来的钱，其实并没有什么，我们想就是你生活要有要求要高，对吧？你有很多，你天天要打滴滴打车啊什么这样的去，它肯定会有些生活成本会上来，距离又这么大，北京又这么大，所以就是基本上。这个年轻人的生活的看他你要什么东西了，而且年轻人里面呢就是也分成，就是说就像他们做个实验的，就是蚂蚁，你把蚂蚁放在一起，你就会分成勤快的蚂蚁和不勤快的蚂蚁，然后把不勤快的蚂蚁再分，它里面又分成不勤快的和勤快的，永远可以分下去，所以这个就是一种量级的不同，就是你刚才看电视里面放那个东西，就是特别就是过度的那种啊，它其实有一种是厌倦的这种情绪，就是，但是他第二天仍然还是该怎么着怎么着吧。对，但是你说我为什么反倒跟这个问题我就很有共鸣啊？因为我觉得我就是我们都是，我也不想工作，你就是厌倦中醒过来的吧？你就是不是就是哎，别人可能觉得我还很认真工作，但其实我觉得你像我很佩服你们，我觉得你们觉得哈，音乐是生命，对吧？这个绘画是什么？可是我骨子里就是个生活艰难，就是对，你比如对我来说，好，我喜不喜欢做节目？如果我是个遗产继承人，我就不做了。但是呢，你不能因为这个认为我讨厌工作。我也不是讨厌，我只是本能性的要认真干活，因为认真干活才能有钱。有钱我是为了闲散，不懒懒散散。这个又要区分一下，就是我不想工作和我不想上班是两个概念。我非常厌恶上班，但是我很热爱工作。所谓工作就是我自己那点事儿，我跟个虫子一样，就起来以后就进入工作，一直工作到睡觉。但是我不想上班，但是现在的孩子就是因为你是幸运的，你是可以这样，但有些孩子他没有这种一技之长，他就得上班，所以他就不愿意上班。所以我相信大部分厌倦上班不是厌倦工作，就是怎么办，如果给他个工作，哪怕是所谓很低层次的工作，他就有点事儿做，然后能活下去。而且我觉得就是说这里面有一种啊，有时候贫乏呀，自有它贫乏带来的一些个好处，简单贫乏。你比方说像你们年轻的时候实际上是极其贫乏的年代，极其贫乏，所以一本书能够看三遍看五遍，丹青老师就看一战争以后就看五六遍，对，因为没有电视，没有游戏，没有一切的这个娱乐。对，我现在发现很多年轻人啊，其实就是啊，这个世界上好事儿太多了，选择太多，哎，玩游戏多好玩啊，玩 iPad 那么多的综艺节目娱乐节目，简直是，就你明白吗？这个时间都可以在这些地方去消磨掉啊，他所以留给你像你就在我们看就叫苦工了，那好像喜欢写东西，所有的时间你从写作里得到快乐，这个我觉得不是很多人能，所以就是对不起，我打断，我讲完了，讲完了。所以我就在想，这个厌倦一代，当然我不是这，我说这话又不是一个普及的，就在这一个厌倦的这一代里头，它产生了一种美学，这种美学可能也挺重要的。就比如说，因为我接触我们的年轻的音乐家哈，就是因为他们知识越多的，看信息越多的，就越厌倦。就刚开始你会觉得他麻木，他没那么多热情。他没有像我们似的对音乐有那么多热情，因为他见音乐太多了，太容易接触音乐了，他什么都听过。但所以呢，你会觉得你怎么对音乐这么厌倦啊，这么没感觉啊？其实不是，他一旦醒过了以后，他处理的那个感觉，他可能有一种感觉是你没有的。哎，就是他，因为他是见多了，所以他有一种酷东西。所以为什么在美国，我就记得原来最早我学蓝调的时候就叫蓝调，就是叫蓝调。后来出现了一种叫酷蓝调。酷蓝调，那个冷蓝调，就是意思就是说我这个不是那蓝调，我没那么多感情，但是我也是蓝调，就不是那个非得要哭啊，要爱呀，没有，我没这个东西。